31岁闺女和67岁老爸，生活在农村，一天都做点啥？这2天天气逐渐回温，感觉要过夏天了，实在太热了。明天回厦门喽，感觉好舍不得。俺又把梅花养死了，哈哈。对哦，明天家里还抬菩萨，本来是后天返厦的，有事得提前回去了。明天都要回去了，得把被套拆下来洗干净，方便下次回来盖。老爸一大早居然在摘菜，喊我一块帮忙。我种的芥菜都长这么高了，干活干活，这么大太阳不戴帽子会晒干。老爸说要把这些菜全部砍下来晒成菜干，自己吃不完，种这么多确实吃不动。1个小时后可算是砍完了。俺爸说就放在地上晒干，直接洗就可以。瞅瞅俺爸这裤子穿的。白菜砍完收工，洗洗该吃午饭了。中午就吃这些了。饿了感觉吃啥都香，哈哈哈。我爸都在给我打包东西了，什么零食都给我打包好，让我带去厦门。这回又说要给我抓1只鸡带下去，我是守了半天都没守到。公鸡好像变聪明了，没那么好抓了。这会都跑远了，俺爸又去拦了。抓不到。明天要回厦门，邻居邀我去采艾草，刚好老爸爱吃，那就一起去采点，做起来放着让俺爸慢慢吃。一到春天，到处都是这种草，做起来软软糯糯，很好吃。到了，不过这好像鼠尾草有点少，像是没长大的样子，不太好采。邻居说鼠尾草采一点，艾草采一点，可以混一起做，也很香。来采艾草了，挖好大一片。这一袋算是够了。回家。我靠，我爸！我的妈！俺爸晒了这一堆菜干。
姐妹来家里玩了，别的没有，就是姐妹特别多，哈哈哈。吃了2个艾草，姐妹说太上火，不敢多吃，也就我任性的一次性啃了好几个。这大半年没聚了，一见面话多的根本停不下来。我爸这几天天天都有酒喝，一到晚饭又去吃席了，晚上又是俺一个人吃饭。姐妹说喊我去她家吃煎薯饼，经不起诱惑，那就去喽。这一到就准备开饭了，怪不好意思的，嘿嘿。哇，红薯颜色绝紫。我是一点也没客气，先吃点1碗再说。很棒。好，这是呗。这还有一大锅没煎。就说他们家吃饭桌子好像是个摆设，都站着吃，给我整的我也不好意思坐着吃饭。